微波炉啥都是好的，就是不加热。这个问题其实非常简单。今天我再给大家出个视频，详细讲解一下该怎样检修。相信你看到了我的视频以后，你家微波炉出现这样的问题，90%都能自己修好。我们首先拆掉它这个外壳，可以看得到所有的元器件都在这一块。我们的微波炉不加热了，无非就3个元件容易出问题。第一就是这个齿控管，第二就是这下边这个高压保险，还有就是这个变压器。我们第一步重点检查的就是这个齿控管，因为它最容易坏，也很好检查。咱们只需拔掉下边这2根线，用万能表检查一下它这个插件有没有跟它的外壳挡漏电。正常情况下是无限值的如果跟外壳有阻值，说明它就坏了。很显然，它这个就跟外壳挡漏了，说明它漏电，它就坏掉了。咱们这个只需换个齿控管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检查了它没有坏，那就下一步就要检查这个高压保险。高压保险也是直接量通弹就可以了，一支表笔接变压器这一端，另外一头接这个高压电容这里测量一下，如果是正常导通，说明它就是好的。这种齿控管坏的是非常多的我这里有好几个都是换下来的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坏的和好的区别。咱们这3个里边2个坏的，1个好的，我用表笔给大家检测一下哪些是好的，哪些是坏的。第一个这里显然有阻值，说明它就是坏的。那我们再检测第二个，这个看到没有，表没有动，说明它是阻值无限大，那它就是好的。那我们检测第三个也是有阻值的，它是50多欧姆，说明它也是坏的，那就它这一个是好的。我们把这一个给它换上去试试看效果。其实换这个也很简单，有些只有1颗螺丝，有的上下2颗螺丝的。我们买齿控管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螺丝的角位，只要螺丝角位一样，基本上都能使用。这个就是1颗螺丝搞定的，咱们只需要把左边这个地方给它卡进去，右边螺丝拧紧，然后把这个下边2个线给它插紧，然后就可以试机了。放半杯凉水进去，然后按个1分钟，咱们看一下效果。1分钟到之后，咱们把水拿出来，显然这个水已经很烫了，快要开了，那说明咱们这个微波炉就修好了。